Just one. 新加坡每一个星期呢，就只有2班直飞东帝汶的班机。那我很幸运就搭到其中一班。整个行程呢大概4个小时，还 OK， 耶 ，Let's go！ 当我知道自己的首个西游记任务是要寻找一个旅居东帝汶的新加坡家庭时，心中不禁泛起一阵好奇。我从没去过东帝汶这个国家，对它的了解也不多，只知道它从饱受战火蹂躏，实在难以想象，竟然会有新加坡人在那里安家落户。东帝汶位于努沙登加拉群岛的东部，三面被印度尼西亚环绕，南面则与澳大利亚相望，距离新加坡约2680公里。这个岛国曾经长期被葡萄牙殖民，1975年单方面宣布独立，但是随即遭邻国印尼入侵并强行占领。直到2002年，也就是27年后，这个饱经风霜的国度才终于恢复独立，成为亚洲最年轻的国家。Not all of us can do big things, but we can do small things with great work. 这一集我要找的新加坡人是50岁的教育工作者陈永杰 David。10年前，他和妻子 Jessie 带着3个年幼的孩子一起来到东帝汶办学。目前 David 在他创办的学校担任校长，家人也都在校内任职。10年树木，100年树人，我将走入他们的世界，亲身了解他们一路走来的办学历程。耶！到了 ！David 说呢，会有人来接我，我马上就看到我自己的名字。Hello， Welcome to Timor. Thank you. You are Sanjeevan. Sanjeevan. Nice to meet you. Michelle, nice to meet you. Let's go. How far is it to drive from here to the school? It's about 1 hour distance. 1 hour. Yeah. 学校位于东帝汶首都地理以东的梅蒂纳罗县。由于当地的公共交通不发达，为了方便拍摄 ，David 特地安排我住进学校。不过他还在上课，所以派了学校的舍监Sanjeevan前来接我。Hello, hello. Hi, 我是 David。你好，我是 Michelle。你好，你好，你好。欢迎你来到东帝汶。这里是，这是我的家。哦，你们一家人就住在这里。对，一家人就住在这里。Thank you, thank you， 打扰了。我是住谁的房？我打扰了谁？女儿 Joy， 她现在在新加坡。哦。所以她应该年底才会回来。这就是 Joy。So cute， 谢谢 Joy，Thank you。Hello， 你们好。这是 Michelle， 你是 Jessie。你好，你好。我妈妈。你好，你好。然后过后呢，我们就在这边吃吧。然后孩子应该他们会进来的，应该是差不多回来了，是不是？对。哈哈，我有 surprise 给你们。什么 surprise？ 坐，不要这么客气，坐。从新加坡带来的一点东西。哇。呀，按什么猜？猜呀。对，跟这个月份差不多。这个月份差不多，哎。种子，嘿，算你聪明，真，也就猜对了。我们可以开来检查一下吗？他坐飞机过来。你为什么知道我们喜欢吃种子？闻一下。还 OK。OK 吗？种子是我的最爱，也是。啊，真的啊？哇 ，OK。我妈妈也是包种子。哦。我们就今天蒸这2个来吃吧。OK，Jessie。看，他们已经买了种子，蒸来吃吧。需要我做什么吗？好啊，我们准备一下炒菜。好呀。
那当你要煮一些东西的时候，新加坡的那些食材买得到吗？有时有，有时没有，看这边的那个 supermarket 怎样运过来吗？没有的话，我们就算了吧。一般都是朋友过来帮忙带过来这样子啦。对。那如果真的很想念一道新加坡菜哦，又没有怎么办呢？想而已。你就叫 friend send 照片给你。性格大辣辣的 Jessie 是学校的化学和数学老师，同时也是家里的掌厨人。陈荣辉 Isaac 是 David 的长子，今年24岁，目前在学校担任科学老师。而陈荣璇 Isaiah 是家中的老幺，今年18岁，正在等待入伍通知。短短的备餐过程，我已经深深地感受到这家人之间的凝聚力与默契。你们每天晚上都会坐在一起吃饭？对呀、对，我们每天就简简单单，然后大多数早上会煮一道汤，然后晚上就是煮菜，或者煎个蛋，就这样吃了。因为整天在学校都很忙的。你们想念新加坡的食物吗？会吗？有一点点。你最想念哪一道菜？鸡饭。鸡饭。我最喜欢就是米包，米包啊，肉挫面。大糙米，对。你呢福建米。 ，Jessie？ Filet O fish。因为这里很难找到一个。那个不是新加坡的菜肴嘞。OK， 新加坡菜啊，馄饨面。碗吞米啊。可以，粽子好了，可以来一起吃，一起吃。哇。你啊，加一盏好食无？食看，上家你做的哦。无啦。无啊，你做到好食的呢。加你做到好食。啊，店老师。对啦，你做到好食。很久没有吃粽子了。嗯。对。什么东西能吃就很高兴。或许是因为懂得惜福，这一家人对家乡菜似乎不执着，吃不到就随缘，吃到了会格外感恩，加倍珍惜。Hello， 早安！哇，阳光普照。今天早上我一起床就听到小朋友在楼上叭叭叭叭叭很多声音，一早就起来准备上课了。而且你听到吗？他们都在那边，我要去找他们。圣保罗卫理公会学校是一所双班制，以英语为主要教学媒介的教会学校，提供从1年级到12年级的综合课程，相当于新加坡小学至初级学院的教育程度。学校由 David 于2016年在新加坡卫理宣教会的资助下创办。这一天是星期五，正好是学校的课外活动日。Hello， 早安，早安，早安。你已经在上课了。哎，上课了，来一起跟我们一起做这个 drill 吧。哦，让他在这里，我在那边。OK， 好，你就在这边吧。OK。Boys ready, baby, attention, march on。除了传授学问，学校也通过课外活动培养学生的纪律、顺服与自重的良好品德，希望他们毕业后能够成为品格端正、有责任感的人，回馈社会和国家。这一集的《西游记》，我来到了亚洲最年轻的国家东帝汶，住进了当地一所由新加坡人创办的学校。现在我要来带你参观这个学校，很漂亮哎！你们特地去设计这样子，感觉很温馨。对呀、每个学生来上课的时候就要走过这个通道，就代表一进去这边就是进去一个新的世界，有这个概念说来到这边要有一个新的态度，真的很有这个 feel 哎，尤其是你看那样阳光 like a bright future。其实学校直到2024年7月才正式迁入这座校舍。这里见证了 David 过去10年在东帝汶默默耕耘的成果。来，这是我们的图书馆，还有科学室。这些是等一下我们会学习的 electronic 的东西。哦。一个。在来到东帝汶之前
David 曾先后担任本地花菲卫理小学和圣安德烈小学的副校长。10多年前，卫理宣教会计划在东帝汶办学，正需要一位具备教育背景的人参与筹办。于是 David 毅然放弃在新加坡的稳定工作，投身东帝汶的教育事业。2013年我到这个国家的时候，就觉得像1970年新加坡那个时代，然后不会觉得很 fast pace 那种的感觉，而这边的孩子们呢都很想有一个好的教育，而盼望有一个好的未来。所以来到这边呢，我本身也是说，有可能我可以给他们一个好的教育，帮助这个国家一起建设这个教育这方面。2年后 ，David 举家搬来东帝汶，展开生命的另一篇章。对，这是小2年级的课室。这些都跟我们新加坡的对呀，学校的那些书桌跟那个椅子都是一样的。这些是从新加坡来的。难怪。这些全部都是运过来的，是新加坡的学校关的时候，他们就有剩这些椅子、桌子，不要浪费。老师请坐，我也坐。很久没有坐来，回味一下。回味一下小1、小2的时候啊，这些就是孩子们所画的，在听他们的 art class 的时候，我是很感激新加坡的朋友，他们有钱的就出钱了，有力的就出力了，有些是在学校里做领袖的，有些东西他们如果学校不要了，就捐给这个学校了。所以这个 project 不是单单我本身或者教会所建立，而是全新加坡的人。来，我带你去看学生的宿舍。OK。这是女生的宿舍。女生的。对。这是。哇，整整齐齐。对。所以现在我们大概有32个女生，一直在这边长期住1年。这个是他们的储藏室。他们的衣服啦，他们的被单啊，全部都放在这边。所以每天早上呢，他们要整理这个，然后上学。好整齐。对呀，所以上完学之后呢，下午呢，他们就来这边，就拉出这个桌子，就是上课。来坐下来做功课。做功课。然后晚上呢，就把这推进去，把床放下来就睡。这座新颖的校舍耗资400万美元，相当于510万新元，由新加坡建筑师按照新加坡学校的模式设计。从找适合的地点到动土建校， David 花费了不少时间和心思，与当地的政府协调沟通，才获得建校的批准。所以在学校建成之前，你们是在哪里教书的？在2016年，我们是在 Hera。一个这靠近这边15分钟的车程，我们租一间学校，那个学校只是在早上才有学生，下午他把整个学校就让给我们用，然后过后呢，学校又不能容纳全部的课室，所以我们的家也变成了一个课室。一开始的时候，你有几个学生？一开始有21个学生。现在有几个学生？现在有1150个学生。哇！对这是学校的名称慢慢的建了起来。很多家长都希望能把他们孩子放在这个学校。从最初的21名学生到现在的上千人， David 和家人一步一脚印，把学校建设成一定规模，把教育优质化。然而，在辛苦办学的过程中， David 一家人也曾经经历艰难的考验。在2021年，东帝汶有一个很大的水灾，已经下了3天的雨，不停的雨。那我太太还开着门，水就冲进来，因为我们旁边那个河流突然间那个岸破了，那河水就一直冲进来，水潮就到了我们这个威这个地方。等到整个水降下的时候呢，我们要丢掉学校的书啦，因为我们还没有建好学校，所以很多东西都放在我们家里了，电脑也是进入水啦。当我丢掉这东西的时候，觉得很浪费。这个也是教导我说要懂得我说放得下。
在这10年里，家庭始终是 David 最大的精神支柱，妻子 Jessie 更是他在办学生涯中不可或缺的伙伴。在新加坡时，为了照顾3个孩子， Jessie 从全职中学教师转为兼职小学体育老师。当丈夫决定放弃工作，前来东帝汶办教育时，她义无反顾地带着孩子随他而来。抵达后，她更是全力投入，和丈夫一同实践办学的使命。当 David 跟你说我们连根拔起离开新加坡到东帝汶一个这样的地方，然后带着3个幼小的小朋友的时候，你有什么感觉？起初是东帝汶在哪里，我完全不知道，所以既然他说走，我们就一起走咯，至少一起去是一家人去吧。你完全没有问他，没有，或者是商讨？没有我这是这样直接去哪里我就跟咯。孩子们因为一直以来我们都是一群啊，如果他们在新加坡的话，他们是不适应，所以还是把他们带过来了一起。你们一家我感受得到，那个凝聚力是很强的 ，super glue 的，离不开的，你们分不开的，所以、比较难分啊。所以他们就没有来看一次。就2015年9月8日呢，就全家一次过来了，就是好像one way ticket。所以很感谢我太太，然后有那个心一起，然后一起做这个工作了。还好啦，没有想象中的这样难。因为我们可能是开办学校，所以我们难得把我们的3个孩子通通聚在一个班里面一起学习，也是当作是一个我们对他们的教育的贡献了。David 的长子 Isaac 来到东帝汶时才14岁，还是个中二生。当父亲问他是否愿意和父母一起到东帝汶生活，还是留在新加坡继续学业，他选择了和父母同行。而 David 的小儿子 Isaiah 当年才8岁，懵懵懂懂的来到东帝汶，在这里度过了童年时光。when 爸爸说要离开新加坡，你们要离开学校，离开你们的朋友，去另外一个国家，你们当时有怎么样的心情？我是还 OK， 因为我喜欢跟我爸爸妈妈去别的地方。所以你最 close 的人就是你的家人了。对。我有一点点不开心因为我不知道我来这里可以吃什么。你是很爱吃的哈。然后你们过来之后，整个就是读书的情况是怎么样安排的？我们全部是3个兄弟姐妹一起在课里面跟东帝汶的学生一起学。所以你们是一起上课，读一模一样的东西。对。可是我的是比较高一点，所以我是好像做一个 mini teacher 在 class 里面。当年虽然被安排加入比自己程度低2级的班级， Isaac 没有抱怨，反而很高兴能和学弟学妹一起上父母教授的课。或许是受父母的影响，他也乐于充当班上的小老师，协助教导班上的同学，这也为他日后成为教师打下了基础。现在是好像这个是我们的新家。现在是我要住这里的。你要回去当兵了，对不对？对。舍得吗？你这么黏大家。我有一点点 excited，回去做当兵，还有一点点sad， 我要离开我的家人。要等。这个还可以，这个没有地方放了。不要欺负人哦。听到他们的故事 ，David 决定说要来这里，去到一个完全陌生的地方，重新开始哦。哇，那股勇气是要多么的大！作为妻子的 Jessie， 对老公的信任，还有孩子对父母的信任是那么的大。他们一句都不问，爸爸或者老公说去，他们就一起 OK。到今时今日，他们也是跟着他，只要说爸爸或者 David 决定在这边怎么做，
他们就跟着怎么做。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我相信所有人都很希望有的一个家庭的凝聚力还有支持，是我非常想要学习的一个东西，一个精神。这一集的《西游记》，我来到了东帝汶一所由新加坡人创办的学校，创办人陈永杰 David 亲自带我参观校园。这一天 ，David 说要带我去一个对东帝汶人意义非凡的地方，让我对这个神秘景点充满好奇。这个地方好像新加坡那个 Kranji Memorial， 全部埋在这里都是帮东帝汶争取独立的。英雄纪念园里一排排的墓碑是东帝汶争取独立留下的印记。1975年12月，印尼军队对东帝汶发动全面入侵，并占领这片土地长达24年。在此期间，印尼军人对东帝汶争取独立的武装组织进行镇压，不少平民也被关进拘留营。据估计，多达20万人因为战乱和饥荒而丧命。如今，这座墓园成了他们安息之地。新加坡好像有清明节，这边也是有，好像在 All Saints Day、All Souls Day， 在11月的时候，1日、2日，它这里就很多人。这些呢，就是为了东帝汶独立的这些战士。为什么是这样排的呢？因为他们死在战场里，有些被枪毙在那个河里啦、海里啦，到现在都找不到在哪里，所以家人就把这个来代表，他们的为东帝汶牺牲的。这个是第一个总统，叫做 Dr. Francisco。我们的学校就在这里附近，我们喜欢带学生来这边，是因为给他们不要忘记，他们现在有这样平安的环境，能读书是不容易的，而他们很多家人都没有这个机会，能读到书，因为那时候他们是来争取这个独立。Hi Michelle， 我现在带你去一个餐厅，新加坡的餐厅叫做 Temasek Restaurant。OK。这个地方是我们新加坡人会一起集合在这里用餐。哇，好多人！来吧，就在这里了。来大家午安。Hello。让我做个介绍一下，这个是 Michelle， 她是第一次来东帝汶来探访这个国家。这天中午 ，David 特地带我前往东帝汶首都地利的一家由新加坡人开设的餐厅，和其他旅居当地的新加坡人会面。目前约有58位新加坡人长期居住在东帝汶，他们多数是积极投身于当地社区建设的专业人士和家庭。我们来到东帝汶差不多要1年，是帮我们朋友他们开了一间托儿所。I've been in Timor-Leste for 6 years already. I actually came here to work together with David in the school. 我来东帝汶2年半了，是来这里参与这里的社区活动的。虽然在东帝汶的新加坡社群规模不大，但成员之间的感情深厚，就像一个大家庭。We're a bunch of very good friends that are very together and that help us to feel really connected. In case we have any problem, we can always connect one with another to help us, and that is very important for this community to be here. 好像新年啊、中秋节啊、国庆日啊，我们会聚集在一起。整个东帝汶的新加坡人虽然很少，但是你看今天热热闹闹的，所有的新加坡人聚集在这里，感觉是非常非常温馨，而且呢，互相支持是多么的重要，对不对？对对。祝新加坡60岁生日快乐！每个星期天 ，David 一家都会前往教堂做礼拜。
教堂坐落在当地的一个小村落里，毗邻一条宽浅的河道。平日里河水干涸见底，一旦下起雨来，却又容易泛滥成灾。Come, Jas. This is Michelle. I'm Jas. Nice to meet you. Jas is a teacher in our school. I will get him to translate for you because the whole service is going to be in Tetum. Okay. 德顿语是东帝汶的官方语言之一。David 从未正式学习过，而是通过与学生们的日常互动，自然而然地掌握了这门语言。日积月累，他越说越流利。如今不仅能与当地人交谈，甚至还能用德顿语唱歌、授课，让我不禁感到非常钦佩。礼拜结束后，为了让我了解当地人的居住环境，我们一行人前往 Jas 和另外一位老师在学校附近合租的住所，并顺道在那里吃午餐。Hello. Hi. This is a little present for you. Thank you. This is Mrs. Nes with the daughters, and that one is my sister. Hello. And my younger brother. Oh, okay. So this is another teacher staying in the same house. Yes. And her daughters. Yes. I see. Wow. Lovely home. It's a big space. 房子虽然简陋，但还算宽敞。房间里虽然没有收纳柜，但物品摆放得井井有条。看得出来，他们很认真地打理自己的生活空间。来，欢迎光临。全部等你们啊！来，坐这里。You prepare so much food. 我是跟他讲是家常便饭吧，他们的爱心就是这样，人家来他们。Thank you. My place. You must have spent a lot of time. It's always the warm, the heartwarming to just appreciate anyone who comes. Okay. Thank Make you. sure you finish all. Yes. Okay. 我原以为只是吃一顿简单的家常便饭，没想到 Nursey 和孩子们竟摆出一整桌的东帝汶美食。为了迎接我们，他们凌晨4点半就起床开始准备，让我非常感动。Actually， 他们叫我常去爱啦。他本身自己都没有肉吃，可是他知道你来呢，他会故意煮一道肉菜给你吃。所以对他们说，他们的爱心是由行动而为，爱是需要牺牲啊，是来到这里我才学到的。托《西游记》的福，我来到了东帝汶，一个许多人闻所未闻的国度，住进了这所美丽的学校，和这里的学生们展开了交流与互动。Let me introduce to you Miss Michelle Chia. All right, can you give her a big round of applause? Yeah. 就这样，我走进了校长陈永杰 David 的课堂，旁听他的一堂课。Learning takes place when you are focused and you are need to follow through the instructions. Start. 除了担任校长 ，David 也是学校的英语老师，平日要管理学校的事务，还得兼顾教学。他的课充满创意和趣味，学生们似乎也很乐于接受他这种灵活多变的教学方式。我很感激新加坡的教育部培训我成为一个老师。我觉得我的培训，我的经验来到这边呢，是多么有用的。怎样去 build 那种 teacher-student relationship， 对我来说有很多的帮助。尤其东帝汶的孩子呢，他们都很少有父母的 support， 所以他们需要 significant people in their life 带领他们、教导他们。So this program is called Find Me a Singaporean. We go to different countries to find Singaporean living there. How old is Singapore? We can try. 我虽然无法成为学生们生命中那个具有深远影响的人，但仍希望在我们短暂的交流中，我的分享能为他们带来一点点启发和鼓励。
学校共有42名全职教师，9成为当地人，其中部分教师并非教育科班出身。Jess 就是其中一位。6年前，他原本只是学校的助理校车司机，闲暇时会到 David 的课堂学习英语。在 David 长期的耳濡目染下， Jess 成为学校的第一批当地教师之一，负责教葡萄牙语。He teach me 1 year. I think it is the most important. I learned from him how to manage the classroom because he managed it with love. Nancy 和 Jess 一样，是最早一批加入学校的当地教师。在加入学校之前，他曾经从事培训当地小学教师的工作，对东帝汶的教育体系有相当深入的了解。If all the director lead the teachers like what Mr. Chan did to us, I think the whole education system in Timor-Leste will be very, very good. He always guide us, and then always find a way to give us training to capacitate us before we teach. 去年 ，Nancy 也曾经到新加坡与本地的教师进行交流与学习。Mr. Chan gave me an opportunity to go there to understand what is the education system in Singapore. How can we help our children in here? 得益于学校对教职员工的福利政策 ，Jess 和 Nancy 的家人都在这里上课。I love to go to school because I love to learn new things. My favorite subject is English because it helps me communicate better with people. My dream is to become an engineer and build houses. My dream is to be a doctor and I help sick people get better. David 办这个学校就是为了培养东帝汶的下一代。那除了学生以外呢，他也培训老师们，也把老师们派去国外去受训，也有到新加坡去考察。因为他们想要把老师训练得更好，那他们可以在教学方面呢更有那个水平。因为这些学生呢，就是东帝汶将来的生力军，他们的栋梁，所以他们这个工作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学生的学费为每月40美元，约50新元，这包括课本和午餐。为了确保孩子们每天都能吃到营养均衡的餐食，学校统一提供伙食。我在东帝汶这几天，每天的午餐都来自学校的食堂。这天中午，我还当了一回厨师的小帮手，协助他们一起出菜。Just take your food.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好有活力，而且都是脸带笑容、开开心心来学校，让我想起小时候。好啦，拍完啦，大功告成，全部都是开开心心的脸，你看吃得多开心，很像在喂那个鱼池里面的小鱼，你知道吗？他们马上冲过来，你拿，他们就不见掉。So today's experiment, we are just going to be looking at chemical reaction. David 的大儿子 Isaac 和父母一样热爱教学。自从在2022年服完兵役后，他就回到东帝汶担任全职教师，现在已是学校的中坚分子。因为爸爸是校长嘛，感觉如何？会难吗？我是比较 OK， 因为如果我会知道什么 draw the line， 从 personal 跟 work， 有什么问题在学校里，我会 get from my father's perspective 啊。For me, he is one that leads by example. Lead by example as in really does his best in everything that he do. 从零开始办学是一项艰巨的任务。David 因地制宜地规划课程内容，致力于提供优质教育，建立起了学校的口碑。如今，圣保罗更成为当地家长们信赖的教育品牌。那你们两位对你们的学生的将来有什么期望？做个有用的人。对我来说，最高兴的是看他们经过我们的教育这方面能成长。我是希望他们能用他所学的东西，然后做个贡献，即使是一点点小贡献，然后他可以使用，是最好的了。
来 ，Hello everyone, Hello, Hi. This is Jeremiah. Hi. Hello. Nice to meet you. Welcome to Dili. Thank you for having us. David 说他很感恩，在他异地办学的路程中，一直得到众多朋友的支持，为他注入源源不断的动力。特别是在初到东帝汶时，当地的朋友给予了他们一家人许多的帮助，让他们得以迅速适应新环境，一步步落实办学的愿景。然后这边呢就认识了 Pastor Archie， 还有 Suraya， 然后这些朋友就帮忙我适应这边的生活，了解这边的的 culture， 尤其是 Suraya， 当我们开所这个学校的时候，就他的学校给我来用。我语言方面不会讲土语，所以就帮助我解释给家长啊，给这些本地的人，就像 Saint Dus 啊这些。就帮忙，跟我的孩子一起玩，一起，所以给我们家人不会觉得好像很孤单。其实我真的为你们感到很安慰，很开心，因为看到有这样一般好像亲戚，因为远亲不如近邻嘛。你离开自己的国家、自己的 comfort zone 的时候，你就是需要这样的人。对。你们经常见面吗？经常有这样的聚会吗？自从我们搬到 Metinaro， 然后之后呢，我们就很少见面，因为。距离方面比较远，现在是谢谢你了，托你的福，我们有这个机会来一起吃，一起有一个原因，对，聚会的 cheers， 对 cheers。我首次的西游记就来到了东帝汶的一所学校。走进了新加坡籍校长陈永杰 David 一家人的世界，了解他们如何为当地教育尽一份心力。今晚是我煮一道新加坡家乡菜，好好慰劳他们的时候了。我现在来到超市是要买一些材料，因为今天我要煮给他们一家人，需要买一些肉、蔬菜，有豆芽，现在插刀包。还有那个炸小葱头，不过我们聪明，我们自己带了那种炸好的小葱头，不需要自己来炸。现在在准备材料，为什么有豆腐、有豆芽呢？其实我要准备的就是 Mirobos， 我没有煮过，这是我第一次。如果要我从头做它的酱汁，我是不会做的。不过幸好有这些。方便多了，谢谢你，因为有你我才比较容易，而且还有黄面。他们大概6点放学，然后他们搞完东西回到家应该是6点半左右，我现在5点半，应该 OK。这一餐我可说是煮得战战兢兢。放学后 ，David 一家人陆续的回来。可是不要看，哎，烧。OK， 好，够了，你可以出去了。好吃吗？为了给他们一个惊喜，我只好一边煮一边小心遮掩，过程还蛮搞笑的。你们直接进房间，嘿，先不要研究这桌面上的东西。Hi，welcome home。你要进来吗？但是你直接进去房间 ，OK？ Yes， 我要看。1个小时又30分钟后，我花费心思和汗水精心烹制的马来卤面 Mirobos 终于可以上桌了。Dinner is ready。哇！大家晚餐准备好了。简单的晚餐，希望能够把新加坡的味道带来这里。买到这样美，好像不舍得吃。我给我的女儿看。为什么呢？她喜欢吃。对，她最喜欢吃米萝卜。米萝卜烧，她每次在这里说，我几时可以想吃那个米萝卜？所以你们看得出米萝卜水，闻到那个香味是吗？耶！请坐，请坐，看，谢谢你了。Mix it up, because the bottom don't have the sauce. Good, very good. 有在这边煮过这个，
上次煮，一次而已。当我女儿在的时候。Hello。呀，你看她的表情。Hi Joy. I heard from your mommy that 你很喜欢吃 mee rebus 哈。Yeah. This is yours. I eat on your behalf. What's her reaction? 流口水了，你看那个口水出来了。Thank you， 托你的福，可以吃多一盘。OK， 有小小的礼物从新加坡带过来给你们的。David， 你是我的好榜样。你当我收到学校的进展的时候，我感到非常鼓舞。希望你继续为新加坡争光。David 和 Jessie， 谢谢你们看我们从小长大，在我们组建自己的家庭时，你们自己的家庭也是我们的好榜样。还是很 AZL， 我们很高兴看你们从小长大，现在做老师，教导东帝汶的学生。Thank you, Chance. David， 你在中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认识你了。小时候你是挺顽皮的，不知不觉中几年后你又成为老师了，也不晓得在几年后又会从新加坡到东帝汶开了一间学校。我们知道，你们不常说，不过其实知道是很辛苦的，知道你们应该是会想新加坡，所以我们对你们其实是很佩服的，看到你们的牺牲，看到你们为教育的付出，真的是很感动。很快的，一眨眼10年已过，但是我们希望你继续的努力，也希望你把我们之前走过的时光那些友谊也带到东帝汶，给你的学生们好好的分享，让他们也能经历那美好的时光。加油！ David, I've known you since 1988 when you were Sec 1. We were both in the BB. I truly miss those times, and when you're back, anytime we can always gather some friends and maybe have a kick around. Father, mother, 加油！哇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这样会把他们挖出来。对，还有小小的礼物。哇！哪一个是你？最远刀的啦，最远刀，这不用看了，这最远刀。这个最小的，这个。最小那个是你。对对，我小时候很矮小的。看到 David 一家人，我们可能都会想说，哇，他们牺牲好大。可是每次跟他聊天，他都是说，我不觉得这个是一个牺牲，这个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可以让我为东帝汶做一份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我觉得我现在会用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去欣赏。St. Paul's 的校训呢是 Love, Faith and Hope。我可以感受到 David 对这些小朋友的期望以及希望，对他信念的执着，还有对他家人的爱。这个是一个小小的游戏啦。OK, no stress. 你们选其中一个来 answer. 1、2、3，爱在。哎，看看你的题目是什么？噔噔。你们知道他是谁吗？历史。I know it's Elizabeth Choi. Oh, yes. 我教历史。是。太阳树名 Elizabeth Choi Su Moi 是一名教育家和市议员，被誉为新加坡的抗日英雄。